你好，这儿是静姐说花。今天我打算把这棵转成水培，目前是治疗盆栽，用的是树皮混料。那我就一边做一边来说说水培。如果看过我早期的视频，可能还记得最早我是水培，之后已经很长时间放弃水培了。这次为什么又要水培了呢？是因为突然有了新想法，就想试试。从植料盆栽变成水培，第一步就是要把植料都倒出来。这个很简单，不多解释了。我们来说说我以前的水培吧。以前的水培呢，简单归纳一下，大致分3个阶段。这3个阶段分别是少水泡根期，大约4-5天；满水泡根期，大约几个小时到1天；无水干根期，大约1到2天。所以我以前做水培的时候，大致是以1周为一个周期，每一个周期的时间分配大致就参照上图。给肥有2种方式，一种方式是在满水期的时候泡肥水，另外一种方式是在少水期的时候每天往里头少量的滴一点肥水。所以您看，虽然是水培，根也是干湿交替的。所以当时用水培的方式养得还不错，尤其是当时作为一个养兰新手，水培这种直观的方式呢，让我慢慢了解了蝴蝶兰，也就学会了怎么养它。所以可以这么说，我学习养蝴蝶兰就是从水培开始的。也所以呢，当时用水培养殖，虽然养得还行，但是方法上还是很拘谨的。画面里已经看到这个盆里的绝大部分质料已经倒出来了。这颗的根呢，从盆的底下穿出来很多。看了一下，要在不损伤根的情况下把它推回去，稍微有点困难。那想了想，干脆这个盆就留给他吧，留着这么一个盆做个支撑也不错。接着回来说之前的水培。后来呢，我就逐渐学会了用树皮混料养蝴蝶兰。水培因为要经常清洗容器，就觉得很麻烦，尤其是后来越养越多之后，逐渐的就放弃了水培。这次水培前面说了，是因为有了一个新的想法，但不会大面积全部都改成水培，目前也就只有这一颗。这是一颗小型蝴蝶兰，我准备把它放到厨房的窗台上。放在厨房那儿离着水就很近，所以我的新想法是每天或者每2天一个干湿循环，而不是像之前那样每周一个干湿循环。当然如果赶上特别忙没工夫管它，也可以暂时性的每周一个干湿循环，但只要不是特别忙的情况下，因为就这么一颗水培嘛，每天一个干湿循环也还好吧。之前每周一个干湿循环的时候，期间会有4-5天，就像这样放上不是很多的水，泡着少量的根。就因为有些水这么泡着呢，到夏天的时候水里就比较容易长水藻，所以每隔一段时间需要清洗一下容器。但我这次的1-2天一个循环呢，不打算用少量的水泡着根，也就是准备取消掉少水泡根期，右边2个保留，但会做一点改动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这是干了1天之后，就这样放着没有水，1天之后大致是这个样子。上面绝大部分的根都已经灰白了，在最下面看见靠近底部那儿吗？那些根还是绿的。这个不难理解，是因为把水倒出来之后，杯子底部啊，杯的侧面呀，总会有点水，侧面的水最终也会慢慢的流到底部，所以底下是干的最慢的。如果现在是冬季，温度比较低，又或者现在是催生花芽的阶段，我需要控水让它干一干，那像这种上面干下面没干的情况下，我不会给水，我要等到全部的根上下下的根都变成这种灰白色之后，我才会再次给它加水。但目前这棵正是开着花的时期，没有必要控水，
季节上来说，现在是夏季，温度算是比较高，所以在干了1天之后，即便下面的根还有点湿，还是绿的，我也给水了。给水呢有2种方式，一种就像这样，把水倒满，绝大部分的根呢都能泡在水里。这个方式比较适合泡肥水，泡多久呢？这个随意，可以泡20-30分钟，也可以泡几个小时或者1天，最长不要超过1天吧。这个方式的不好处就是有一些根在外面可能泡不到，好处是可以让根充分的吸收水分和养分，所以还可以有第2种方式，直接拿到水龙头底下就这么冲一冲，外面的根和叶子都能冲到。这2种给水的方式呢，根据自己的时间交替使用就行。当然如果实在太忙，还可以有一个省事儿的办法，准备一个喷壶，当然里面是有水的，拿起来对着根试喷几下就好了。喷壶里既可以装清水，也可以装肥水。当然了，您可能要说，用喷壶喷的这种方式不是水弃法吗？这不是水培了呀。但其实也不用那么严格的去区分。蝴蝶兰才不在乎我们给它的养护方式起个什么名字呢，它只在乎它需要的，它得到了就行。所以刚才我们说的是给水的方式，不论是用杯子浇进去的，用水龙头冲进去的，还是用喷壶喷进去的，只要给到它水就行，让它的根有一个湿的过程就可以。当根湿过之后，再给它一个干的阶段，也就是干湿交替。干就这样放在杯子里慢慢干就好。看到这儿呢，不知道您有没有想问一个问题？那我之前的水培是1周1个周期，现在又打算1到2天1个周期，那这2种方式哪个更好呢？如果是从植株本身的角度来讲，比较短的循环周期是更符合它在自然界的这个状态吧。干湿交替的比较频繁呢，根的透气性肯定是很好，细菌也更不容易滋生。不过呢，不用那么拘泥于形式，根据自己的时间以及周围的环境，1个星期之内有一个干湿交替，通常来讲都不太容易出问题。我觉得水培的精髓应该是这样，只用水，不用任何其他的固体质料，然后让根在干和湿2种状态中交替。具体是用什么方法让根湿，这个随意。干和湿的这个循环周期呢，以不超过1周为安全。如果周期太长，尤其是湿的阶段太长的话呢，容易生绿藻，也容易滋生细菌。根如果长时间泡在水里，水里的透气性没有空气中好，时间长了，根也是容易出问题。所以说，如果全部的水泡水的话呢，最好不要超过1天。所以如果您说我3天1循环行吗？4天1循环行吗？5天1循环行吗？行，1周之内都挺安全的。1周以上呢，你需要观察一下，越时间长是越容易出问题。总的来说，水培是比较好掌握的一种养蝴蝶兰的方式。一方面是因为它比较直观，我们可以直接看到根的情况。那另一个方面是因为这种方式最透气，也就最不容易滋生细菌。当然了，养蝴蝶兰的方法有很多种，具体用哪种完全看自己的喜好了。最后说一点，这就是当年花5块钱收的一颗，刚来的时候是严重缺水，后来给救过来了。好了，关于水培今天就先说到这儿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